有动保团体伫高雄的内门发现有一只有新的狗仔去互山猪条夹着，为着要救这只狗仔嫌动保人员嘛去打着山猪条。动保团体是指出讲，野生动物互山猪条夹着伤，存活率是无到1成，所以因呼吁讲，市政府应该好好管制这个山猪条。 动保人员伫高雄内门树林发现一只有生的狗仔倒伫涂骹，伊的骹互山猪条夹掉，袂顶袂动，甲狗仔救落山了后，隔天伊煞死亡。动保团体表示讲，真侪民众为着要保护田甲作物，会放山猪条。毋过野生动物若是互山猪条夹掉，通常救回来存活无到1成。发现它的时候，它的脚其实已经被这个山猪条扯得整个都已经溃烂了。 而且很严重，不管是流浪猫狗，或是台湾的野生动物，甚至是登山的人，它的这个伤害威胁都相当大，所以我们呼吁政府能够重视这个问题。十到迄天，动保人员除了救流浪的狗仔，现场阁发现有4只山猪条，动保人员甲规丛的树身锯落来，搬转去豆豆仔拆，嘛险险有人员踏入去陷阱。根据动保处的统计，为110年到今年3月，伫山区已经发现83支的铁虎。 被做的山猪条加42捆的金属锁啊！已在现场悬挂禁止使用兽夹的宣传布条，后续也将函请区公所协助向农民宣导禁用兽夹以及山猪吊。由于捕兽夹及山猪吊容易伤害犬猫及野生动物，因此私设使用兽夹或山猪吊都是违法行为。 动保团体表示讲，这5天来上少有100多只野生动物因为山猪条死亡。动保处即马伫现场用红色的布条提醒农民，莫用山猪条，若无就会违反动物保护法。记者钟依辉、邱昭勇高雄报道。